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Serena 的厨房。今天想要分享的是一道我个人非常喜欢的饮品，这次会分享冰和热两种享用方式。抹茶拿铁，首先是冰抹茶拿铁。因为两种方式所用到的抹茶量是一样的，因此在准备抹茶粉的时候可以直接准备两份的量。抹茶粉按照自己的喜好选择喜欢的种类，甜的或者不甜的都可以。那我们开始吧，将180至190度华氏度左右的热水倒进准备好的抹茶粉，这样的温度可以让抹茶粉散发出最温和的味道。用自己习惯的工具混合，有茶筅最好啦。加入适量枫糖浆，如果抹茶粉带甜味，可以适当减少糖浆的量。继续混合均匀后，放入冰块。再次加入冰块是为了不影响之后与牛奶混合时牛奶的温度。准备一个玻璃杯，倒入冰牛奶，混合好的抹茶，再加入多一些轻微打发的淡奶油，过度打发的奶油很难与抹茶拿铁融合，会造成口感上的不一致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尽量选择自己打发的奶油哦。最后用一点点抹茶粉做装饰，一杯超级清爽的冰抹茶拿铁就完成啦。做法和材料与冰的非常相似，不同的是热的抹茶拿铁追求更多的是香浓的口味，不需要被稀释的清爽，因此水的部分替换成了热牛奶。先将部分牛奶与抹茶粉混合是为了更加均匀。糖浆的量相对冰的版本减少了一些，因为全部用牛奶本身已经比较厚重了，减少甜味也可以去掉甜腻的感觉。淡奶油的部分也一样减少一些。最后装饰部分的抹茶粉可以多一点点，微微的热度会慢慢把它们融化。享用之前一定要记得搅拌一下哦。希望你们喜欢这次的分享。不知道你们更喜欢哪一个方式呢？可以留言告诉我哦。那么这期就到这里啦，不要忘记帮我按赞和订阅哦，也可以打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期再见，谢谢支持。